好，我是小红。看我们这儿都开化了，也不知道能不能有拉煤车了。咱们今天去捡点煤，看能不能捡着。走，你看这块雪都没化呀。你看这个露出来的好像是煤，这煤也太小了，像煤灰渣子似的。这个片大的。这个是下雪之前掉里的，这个更大。哎呦我天，还以为没有了呢。这也是。拿斧子来好了。等哪天中午来，这得等5一以后，让它大化化，这全能露出来了。这都抠不下来了，搁着吧。现在煤比以前少多了。没有以前那么多了，还能对付捡一段时间。哎呀，这么滑呢！还是捡煤开心呢，越捡越开心。看，那前面也是，那边还有个大块的呢。看，这是真大呀！这个过完年再想捡着这么大都难了。这里边都是，哎呀，你看看，快点5一吧，5一化了就好了。那前面还有呢，一开化都露出来了。啊。这煤都泡过了，这也是。你看这都是，这里边全是。这是啥煤呀？这是，哎呀，哎呀妈！看，这都是，这都是雪化了之后才出来的。这煤都泡时间长了。在那边呢。那也能烧。看看，刚才这还有落下的呢。这里边，这在那边没找着。哎，这都是一开始掉里的，就那个时候是最多的。都是，哎呀，这不仔细瞅是真不行啊！这不全是吗？哎，这个好抠了，把这点也划了着，这都捡过去，也够烧2天的了。
两件儿的。这回捡的满的一大桶，走回家。吃的太香了，我去捡鸡蛋去。这造的埋的。这鸡蛋干净啊！这俩埋的，看看也没少捡。